Swift Client 或 Curl upload data 到 Swift， 那是慢的。你有没有一个 comparison， 就是说我跟 physical machine 我存一个东西，跟你们的 Swift performance 怎么样？应该是说当你传东西的时候，你一定先走 network， 对，然后 network 到disk， 那中间这一段就是看你的 network 的 bottleneck， 你的状况怎么样。然后如果你同时间你可以把一个 object 分散成10个，就是你用 DLO 的方式。对啊，可是你们就是说，你们跟那个 Ceph 最大的差别是你们整个 object store 啊，对不对？我们是整个 object store， 但是如果你应该说对 client 来说好了，我 client 送 data 上去的时候，我是用 DLO 方式的话，它虽然是一个 object， 但是它是被串的，对，没错，所以它会变到不同的 disk， 那有多少串的，你有多少 disk separate， 那你就是有多少 disk IO。其实，在 storage 他们都是用 IOP 来算，对不对？所以在 Swift 里面就可能不会这么算。我们的 IOP 我们是看你1秒钟有多少 request。我们看的是 request per second 跟throughput，maximum 的 throughput。不是用 IOP，所以举个例，假设你觉得你今天有2个100 mega 的，你有10个100 mega 的档案，你今天透过 send， 你觉得这个要存多久？有10个10个100 mega， 然后 total 是1 G 嘛？对。1 G 的 data， 如果你透过 send， 你觉得怎么样的速度才是合理？没有的，数字我没有细，应该蛮快的，不是很慢的。对，可是快是快到多少？所以在 Swift 里面有500 MB/s。write 吗？后面是有 read 吗 ？serial 就是不是 random， 是 serial write。serial write 假设是一般的 hard disk， 然后15000转的，你不要做 read 的话，你写入可能150 mega 就算很快 ，per second 就算很快。storage 啦，光纤 storage 嘛。可是 disk media 上面本身它的 spindle 的 drive 它还是有它的 station。那个就是500是很快，对啊，对，500是500很疯狂，500很疯狂，对，500很疯狂。我记得是最快 up to， 500是很难。啊，150、200 OK， 150应该，如果单一 disk 150，单一 spindle 是140。对 OK。对，所以我后面可能是一个 storage。因为我的有可能是 read 或不管它怎么做，它可能做 cache。RAID 可以，它把它拆成对。RAID 还有一个，它可能是10颗 SSD 放在一起 RAID。对，然后做 cache， 然后之后再 flush 到。200好，200。先算200好。那你说所有存这10个data 有没有办法比它快？答案是有机会，但答案你要一个比一个啊，因为我们现在是1个啊，你不能1个比10个。你说 single object 吗？对啊。对，所以好，那我们讲存一个1G 的 object， 一个 file 进去啊。如果你是正常这样存到你的 send 上面，好，假设每秒150的话，那在 Swift 里面，它假设你 network pipe 够大的时候，所以你 connection 到 processor 够快的时候，它是有机会比它快的。那这时候就单一档案，如果你不做large object support 做 chunk 的话，它不会比它快，因为它的 limitation 有可能跟它一样而已。它是3颗 disk， 因为它要存到3颗 disk。如果3颗 disk 它的存取速度都可以达到150秒 write 每秒的话，理论上它的速度不会输。没有，可是你会有 overhead 嘛？你的 overhead 就是你的 middleware 加上你的 server 要做一些计算或者做一些。但是那不会太多的 overhead， 对，因为它直接就是 streaming 过去。今天 data 到 process 上面是没有做 spooling， 它直接 streaming 到后面的 storage disk 上面去。对，所以 overhead 其实不多，在我们的观察上面来。我是觉得理论上会比较慢，因为绝对不会比那种 storage 的，因为 storage 是 block level。对，它不会比较慢，如果不会比较快。对，我说顶多就是跟它一样快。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应用，其实应用是它很强，就是说它 scale out 的很快的。对。然后比较，所以我就觉得我想知道对不对？就是说，第一个，如果它是 block access 的，会比较不合适。对，没错，因为它有个很大的缺点，在你今天在做一般 block storage file system SS 最大的差别就是，例如你今天存了一个 data 进去，你今天要 edit 它的时候，你今天透过 send 或 NAS 的时候，你是可以直接open 那个 file， 它是你 open file open 到哪，它 block 就拿多少回来，你 edit 完之后就存回去了，它不用整个档案都开。但在 Swift 里面，因为它是一个 static data。它是整个 raw data 在里面，所以当你要 edit 一个
Word file 的时候，假设 Word 就好，你是要整个拉回来 local disk 上面做完编辑，再传回去的。所以这就是 block storage 跟 object storage 最大的差别。所以应用的 use case 有点不太一样。对，那如果你今天硬要，你问我们说怎么样让它变很快的时候，那答案就是你 pipe 不够的时候，你用 large object support， 你把它 chunk 成10份，那你上去。就是 read 的意思。对，就是 read 的意思。那问题是你们的 object 建议是用在什么地方最好 ？OK， 那这个 topic 也蛮重要，因为毕竟这一个 event 是 FDF 的 event， 所以我们也是可以待会我们来讨论一下，说有哪些 use case 可以使用。所以这边很快的因为我们时间没有很多，现在9点，那也许 Charles 可以很快 build 一个 cluster 出来。那一般来讲，如果你不是用 SwiftStack 的 solution 的话，你大概 build 一个 cluster。from scratch 大概要1个小时 build 一个简单的。那因为我们公司专做这个，所以我们设定这蛮快的。那今天也不是来promote我们公司产品啊，所以只是我们要赶快 build 起来，然后可以做一些 API 的 operation。那很专业，不错啊。他跟你们公司是有很大的形象。我们公司做这个 username 你可以 WS001，你可以用这一组 workshop 他说的。那我本身做 OpenStack 是做从它刚开始策略，那我涉猎的是所有的 component， 最早做 Nova， 然后 Glance、Keystone， 然后 Swift， 都还5年前，我不止做过，弄的 UI 我给你了，你在 Slack 上。那我大概做 Swift 大概做了4年到5年，因为我没有做到后来我离开 American Megatrend 的时候，就拜尔斯公司的时候，我就跳到另外一家公司做 storage， 所以就开始研究Swift 的东西。那3年多前跳到我现在的公司，就是 Swift Core Team 这个公司。对，那 Charles 也是2年前 join， 所以在 Swift 上面，理论上我们应该不会有任何会被问到的问题。对，那像我们经手的 class 的数量，有可能我们2个经手会是全世界所有 operator 跟engineer 最多的 class。因为我们客户，我们自己的客户超过100多个 class， 不知道我们的管理下面，所以 use case 看蛮多。你们稍微分享一下，就是不用讲名字，就是说在可能段时间，他们 use case 但是。我可以讲名字，一些 public 可以讲，像eBay、PayPal， 那 PayPal 我不知道他们干嘛，他们可能是存他们 user data。那像 eBay 很简单，就是他们那些商品的照片，所以就是静态的。那问一下，我现在在我现在已经我先讲一下我现在这边的工作。我刚刚是进我们的 controller， 然后这是我们一个 workshop controller， 然后进去之后，他会给你一个 command， 然后让你去 call 一些就是在你的 node 上你要做什么事情。然后这个 node 是我们在那个 Rackspace 上面的 node， 然后它已经装好帮路，然后就是 pure 的帮路，然后我都编译进去之后，我要下command，它会把所有需要的东西装好。然后装好之后，我只要 follow 那 step， 我就可以把 node create 到你的 control 上面。那我需要做的就是我可以先 create 一个 node， 然后把它建成一个 cluster， 一个 node 就可以做一个 cluster。那你可以有多个，但是我就你看需求，所以我先做一个，会比较快。OK， 可以继续。好，那像eBay就存他们那些商品的 image， 然后他们可能商品 attitude 那些 description 可能不会这么变动率不会这么大，他们也是存进来。那这是eBay的 use case， 那他们量也很大。那像我们有另外我们生技公司蛮多，生技。然后 DNA 研究机构蛮多的，像有一些癌症医学中心，他们就把他们研究病患研究对象的 DNA 序列存到我们的storage 上面去。那一开始的时候，一个序列可能就只有5GB、8GB， 但到现在发展到因为 Swift 的关系，他们可以把一个150GB 的 DNA 序列给存进这个 storage pool。然后用比较低廉的价格，因为这些都是美国政府赞助的。那像我们还有一个客户是在美国是叫 Ancestry， 那他们专门存客户的族谱，还有也是类似 DNA 基因的一些资讯。
那你可以上去，假设你的家族都有在上面了，它就可以帮你们串联成家族那个族谱的树状图等等。那他们的用量也很大，他们怎么存他们资料我就不知道。对，那像有一个use case 是潮牌的公司，那他们就是存他们过去30几年来的一些 backup 的资料，他们在美国他们做 snowboard 的牌子，那有 T-shirt 等等的，对，那他们存 backup 为大量，还有他们自己 website 上面的一些static content， 例如他们的 image 什么，他们的好处就是今天假设他们的 website 上面要放一张图片的时候，他们不需要再生一张图片放在别的storage 上面，他们只需要把他们的网页上面 link 照片的位置指向 Swift 的某一个URI， 它就可以自动把照片 render 出来，就拉回来。然后还有他们的 video 也是他们活动的影片等等。那像另外一个 use case 也是蛮大的。那像美国政府跟他们签了12年的合约，然后好像是 Tech12。哦，对，他们是在美国 Comcast 下面的一间子公司。那美国政府跟他们签约，那12年我忘记是多少钱了，也是几亿美金的。那他们负责就是转播全美所有大专院校的运动赛事，然后上面可以回播，然后你注册他们账号，你就可以看一些回顾或是即时转播。那他们的做法就是即时转播，然后编辑完的影片就是 upload 到所有的做 archive 的动作。那之后从他们 website 上面有人要看这些影片的时候，其实资料就直接从 Swift 里面 streaming 出来，就很直接，不需要中间再 application server 等等的动作。好，我现在那我已经装了一个 default 的东西，然后那其实把它编到了。其实像这个要符合这个 AppDev 的 topic， 那其实像我们这个的 controller 的 UI， 我们这个设计其实它也是一种 application 的应用，对，就是架构在 OpenStack 之上。那所以你的应用范围不只是for end user 的应用层级，你还可以考虑到你是要 for enterprise 来使用，怎么去管理部署你的Swift 的infrastructure， 或是 OpenStack 其他卡布。那它有没有一种 dashboard， 就是你可以知道你现在整个 class 的状态？如果是要 visualize 的，我们还没有做，因为它太复杂，那就是很 basic 的东西，所以我们没有专注在那个 visualize 那一块，目前为止。对，但我们专注在把其他方选给做好。那整个 community 里面有这种东西吗？整个 community 没有东西，所以目前 community 里面专注 Swift 部署管理的，基本上就是我们公司，只有我们公司。这样。对。那其他 OpenStack component 的就很多了。那像因为他们自己有写他们管理 OpenStack 其他东西的产品。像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比如说每一个 node， 你的 cluster 里面每一个 node 它本身它 drive 的状态。这些我们都有。我说的 visualize 只差在说画一个很 fancy 的图，说你的 cluster proxy 在哪，然后图这样，那个东西没有，就是就可以拉来拉去的。但对 node 的管理界面我们是有的。那我觉得它对那些都有，待会觉得还没有看到。现在我是我开了一个 cluster， 然后现在这个 cluster 是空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 Lorenz， 其实你现在 Lorenz， 我先把 Lorenz 关掉。这是你们的产品的UI。对，我们产品是1年做一个 subscription， 1年多少钱的？subscription based 的，不是 software based。那我们算是 service， 我们算是一个 web service。因为其实这有一个重点，是因为 community 的的版本一直在 update， 所以我们的 product 是跟着 community 一直走，所以有 release 就有 bug fix， 然后我们会跟着 bug fix 一直走，包含说我们看到了一个 community Swift 的问题，我们会 developer 会去把它修掉之后，然后我们会拿 community 版本的当成一个 release， 然后包在我们的那个 controller 里面。那我们的 Swift 版本是跟 community 一模一样，我们没有对它做任何的 modification。那你的 deploy 出去的东西会自动 upgrade？ 应该是说我们会需要 customer 去 upgrade 它的 controller。那 controller 就是
depend 看你有多少的 capacity 的 requirement。如果你大于一个数量，我们就会 provide on-premise control， 就是你可以自己装一个 control， 然后你可以玩你的 Swift class 这样。那如果你没有那么大的capacity 的要求，你可能只要可能30T 或者甚至更少，那我们就会建议你看要不要用我们的 Playphone。我们 Playphone 是一个 public 的一个 controller 在 call， 所以你可以直接用那个 UI 去做 management。对，然后你的 node 还是 Swift node 还是 locate 在你自己的 base 自己的区块。然后我现在要做的是把刚刚我的那个 client 的 node 把它加进来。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 ，OK， 你可以 region 的 node 多少个，然后这个 region 跟 zone 你可以自己去 create， 在这个地方 ，OK， 然后你的 zone 的这个 node 的 role， 就是因为 Swift 有account container policy object， 那我们有其他的功能，我们可以因为有些功能我们是把它 hidden 起来的，所以我们目前就是先把它当成一个 tackle， 就是 policy account server、container server、object server 全部都在这个 node 上都会跑，所以我们称为它是 Swift node。那当然你可以拆开成不同的 node。那假定没有继续 subscribe 你们的 service 的话，你的 Swift service 还是存在，只是你没有办法使用我们的界面来装，所以这是我们的好处之一。那因为这没有任何粘着性的。对，就是你可以 separate 开来，那我们daemon可以 shut down， 那你有办法可以 management 你现在的 class Swift class， 那你就可以去做那个我们就是我们没有那个强制，说是很 free 的，所以你就是如果你觉得我们有那个 value 去帮你做 management， 那你就可以继续 subscribe。然后我们的 value 主要在这边，因为有 customer 说他们曾经自己去 deployment 自己的 Swift class， 他们花了将近1个礼拜去做，然后要3个人。你们是备场那个 data 多大，还是多少人用，还是什么？data 的用量。对 ，raw capacity 就是你可以 subscribe 我今年的合约是我要300T， 然后300T 是多少钱？那明年我预估是1 PB， 然后我要不要 subscribe 其他24乘以7小时的服务，还有其他的课程的服务，然后打一个 package， 然后看多少钱这样子。那在台湾我们2个没有涉猎这一块，对，我们只负责如果有任何 customer 对我们产品有兴趣，我们就是去做产品介绍，然后提供资源，那价钱就是跟美国那边谈。然后现在这边就是我先看我的那个configure 我的 network interface。那目前因为我们有 support 可以把你的incoming 的traffic 跟cluster 里面的 traffic 全部 isolate 开来，所以我们会建议客户有3个 interface 以上，所以那目前这一个，所以我们是用它的有2个 interface， 所以后面这样那个 node。然后这边有 disk， 然后就把 disk format。你可以做这些动作，是因为上面那个 Node 上面也有你们自己的软体，还是说？你可以到 Swift 本身就有。这个没有，我们有 agent 还在美国。所以这是我们 agent 可以帮你看你的 status， 然后跟现在的一些状况。对，然后这是 Swift 原本没有。对。所以这个 subscribe 就在这里。我们就是这个 value， 对，我们的价值就是在 Swift 没有的地方。对。那 OpenStack 任何 project 其实都保留一些空间给其他的开发公司可以来做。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就是你把 disk format 好之后，你要 apply 那个所谓的 Swift policy。那 policy 就是其实简单就是 read 啊，那你可以把它加进来。那我刚刚有提到的是 isolation， 就是在这边，你可以开另外的 policy，
standard replica 就是3个 replica。OK， 那你可以 apply 到不同的 disk 或全部 apply 进去。那 container count 是 default 就是一个 policy， 那它 always 是 3 replica， 所以我们把它全部加进去。所以这代表说container account container 跟 object 全部会存在这5个 disk， 然后会有3个 replica 在这5个 disk 上面。这样 Ring 就已经建置完成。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 node enable。OK，node enable。然后接下来就是把 config push 到 cluster。那因为我们还需要一个 default 的 user， 所以它会叫你开一个 default user， 然后给它一个 super user 的，它是 super user， 然后就替换。然后下面会跟你讲说我到底做了什么事情。那这边就是所谓的OS URL， 那这个 URL 就是当你当你的 client 要 access Swift cluster 的时候，就是用这个 URL。那这要跑一下，不过请说。刚刚那个硬碟的部分有那个SSD 跟 SATA， 它是可以分破做 tiering。你可以这样子做，把它加在不同的 policy 里面。所以你今天可以开一个 storage policy 是high speed storage pool， 跟 low speed storage pool。所以这时候你可以告诉你的 customer 说 ，OK， 现在有个 high speed storage pool， 你可以用它，那它是 SSD。那更进阶的用法是，假设你更前面还有个 broker 的机制的话，你可以设定说哪一些 user 他可以使用这个 high speed， 我1个月要跟他送比较多钱。对，那这一块是目前还没有在 Swift 里面，因为那个东西叫 storage policy ACL， 那目前还在 evaluate 那个东西该怎么做比较好。但是如果你前面还有 broker 那一层的话，你们是可以自己做掉。这就是 application 它可以做的价值在这里。如果你好奇是，就是有人要参加这个周末的 hackathon 吗？哇 ，OK， 对，那我觉得这个是 Swift， 我觉得是最好表现的一个东西，最有机会，而且我觉得这是奖品还不错，因为一个是去Austin 测试，对，然后一个是跟 founder 吃饭，对，我觉得去 Austin Summit 我觉得还不错，包吃住啊，包吃住，那对，那像我们大概我们会